hopping on a red eye right now. Hopping on a red eye right away. I can rest assured knowing you're on the other end of it. Looking forward to the decent in your eye. See you when I touch down.
Goodwill had the drip of an old man. Oversized Air Force Ones in the soul tan. I've been stopping with the big dog Gina. Fast forward prom night, got the whip cleaned up. Perfect day, type of day that I dreamed of. Devil tried to run a fade and got beamed up. Bang, bang, bang. How my love go? I've been feeding for the scripture, where the plug go? Twizzy tapped me on my shoulder, got your gun, bro. I'm in the presence of the Lord, what I need my gun for? Could you imagine seeing a battle when the boys say run? Oh, 真的好. Put your hands in the air and clip to your stomach. Dog took the mask off like, why you ain't running? With a deep breath, looked at him and said, he's coming. Yeah. He coming back soon. I got saved 1 a.m. in the back room. Yes, Lord. Crying hard, why the guy save a bad dude? He said, you don't hate me, son, you was in a bad mood. Can't convince me serving God was a bad mood. I be having good days and some sad too. Wanna learn about God? Well, I'm glad to tell you about good fruit. You got that good, good, that something, baby. I want more of you. What are you doing? What are you doing to me, baby? I want it all. I want it out of me, yeah. I want you out of myself. Fuck sharing with someone else. Ah, yeah. You picture your body on me. You know you look better with me. Oh, yeah. Make time that you're worth it. I know you deserve it. Ah, yeah. Baby, you're bound to get comfortable. You know I'm gonna keep it untouchable. Cause it's all for you. Oh, you know. 我来我要弄一下我的那个什么。
打腮红。我昨天打了腮红都没洗澡。西西画了个得意红绿。You don't let them get inside of your head. Cause you know when I leave, I'll be back to your bed. Cause girl, we got a good thing. So I can't let them fuck this up ready for wedding rings. One of a kind, glad your mind's such a blessing. Future baby mama, if you're ready. You know that I would do it, so don't test me. Looking sexy. You bring out the best me. They gon' copy. Shout at you the best I've ever had by far. So I'ma treat you better than your last by far. No matter what you do, 老年粉 can't nobody tell me shit about you. I really can't explain the things you do. 腰最差的那个粉 but it makes me crazy over you. No matter what you do, 我想想这个衣服奶的味道。And if they got a problem with my boo, then they got a problem with me too. 那你是真的老了，看看，你快四十了。I love your conversation. Your touch is motivation.你确实不再年轻气壮了，确实。First class never flies coach, nah, nah. Girl, you get the best. I don't see the rest, you know. 别人说老，我还会说一句哎呀，哪里的话呀？你说老的那个关系。他喊三十六吧，三十五还是三十六，不知道吗？正常啊，肯定都认识这么久了，肯定不，哎，年轻有啥好的嘛？我记得当时好像聊天，他比肖秀还大一两岁吧，不知道是不是记错了。你别说你二十四岁了，好吧，2019年就认识了，那个时候你也是说二十四岁，现在几年过去了，你还二十四岁。你合着跟我搁着骗人呢，搁着天天说自己04年的搁着。45。在在啊，也差不多了。And I pretend I'm happy for you when you find some dude to take home. 他还比我离谱，他还越活越小。他还永远，我起码还长一长，我每年还递增一下，他还都不递增的。他吹牛最离谱，亏你二十四，你不要脸。你是按照你一九年二十四来算的，呸！听他放，听他吹牛。我觉得男生正常啊，40岁不是很正常吗？4岁男人才年轻有为，知道个屁。哦，不对，不算年轻有为了。有为不算年轻。他说的九啊，有没有可能说的是你92岁了？哦，他都不知道九啊是什么。全和我吧。
say that they saw us. Come and tell me, do you feel the love? Spend a song. 成熟一点的，就是年长一点的男孩子好像不喜欢看我。有的大哥都是那种五十多岁了，这种大哥我觉得不爱看我这种类型。那种喜欢看那种特别熟的、特别成熟的。18290没有啊，再年长一点的，我这五十岁的人哪有五十岁看我啊？我虽然喜欢看那种越成熟越好，这个借我夹一下行吗？送给你，我再买一个，夹哪里你啊？去把你哪里夹卷？真假的，看年轻的。孙一美的冒烟了，哎 ，ZZ 我有，因为有备注，所以说我都看不见他的名字。ZZ 孙一最靠谱，我直接说对。真的冒烟了。哦，我觉得这个不是恭喜孙一，今天又是一个好的一天。我今天买的那个姐姐的衣服，那天我看到跳舞好看，我找她要链接，我也买了。这衣服显得可大了，因为前面有个这个，就是你们分不清什么是猫，什么是衣服，融为一体了。老公先吃我们什么东西啊？你妈！我把你别的地方的，就是没有卷的毛毛给你卷卷一点。这个只能卷不能夹，不能把卷的夹直，只能把直的夹卷。你们就站在门口喝口，听个声吧，听响吧。听响就行了。搁那门口放个那个小听筒，那我回去。哎呀，你这种玩痴！我今天发现蜜雪冰城的咖啡好便宜啊，10块钱一杯，但它起送价有点高。我点了三杯才20，加上快递费，就是运送费才20几。之前喝的那个一杯都是。我就问你，我打游戏行不行？说两句你就骂人？不是，我说让你听声音，怎么会骂人呢？他们之前有人说我卷头发好看，也不知道那个人是不是骗我的。一会儿卷完了夸我两下。哎呀，完了，喝多了，不行，疼死了，搞多了。我昨天问你怎么冲，我骂你什么了？你自己说我骂你啥了？有证据吗？你让我嘎，我让你嘎哪里？你有没有问一下？有没有可能我是让你就是嘎一点乱七八糟的东西？等一下忘了说什么，我看一眼。太久没上火呀，明天去进点货，明天去进点货。你要进什么货？进点美女主播吗？
是不是进美女主播？打野，去虎牙打野。号里没有欢乐豆了，你这个人吧，玩东西就是太奢侈了。择日不如撞日，不如今日吧。先进1000豆，别进多了，进少进点。你跟我斗地主，你跟我斗地主，我都得输得像个哈巴狗。噔噔噔，嗯。噔噔，啊！烫的我的背呀，把我背烫的。你确实，我感觉你快一年都没有见到你了。欢迎普侠哥。我都以为你谈恋爱去了。你是不是谈了个恋爱呀？可是卷这两根毛卷了半天，卷了半天看不出来。你谈过几个女朋友呀？没事啊，我跟你说，我直播间都好多5-6年没谈过恋爱的，看我看的就是头发昏，眼发
眼冒金星的。恭喜你。可是我怎么记得到考试的时候了吗？你2025年再去挂吧。那个时候我刚好2025年到期，好吧。哇，那边的人学历啊，各种什么都好那个。可是我觉得这么优秀的人，心好大。瘦的人怎么会没有找不到女朋友？哦，怎么那么冷啊？全是什么啊？动不动年薪上百万，几套房，几套房，怎么怎么的？这两套，那两套，这四五六七八套的那种相亲角。一看又不是什么海归啊，这是什么什么高等学历的那种。他心有所属，对的，是的，我摊牌了，我。心所属，阴的。他给我发微信笑死我了。我天天的直播，是你可能你没看我，可能以为我没播。他说他给我发信息，到时候一个男的回他让他死，这么恐怖吗？警告你们，不准偷偷用我手机发信息。好冷啊，住住了，加大最大。发表白信息，可拉倒吧。爸爸，等一下。宝贝爸爸，好的老婆。暖和了。等一下，我去把窗户关一下。妈妈开窗户透气，但是全是冷空气。等一下，我有一点点冷，稍微穿一下外套啊，有一点点，一点点冷。
每次透气的时候我都冻的冻个屁儿了，是不是很大那么大，但其实都是假的，其实都是这个这两个这个蝴蝶结。哎呦，冷死冷死冷死了啊！赶紧夏天吧，我宁可热死，我也不要冷死了。热吗？我还能出出汗，我还能减减肥。竟然给你看这个，进来我就是一整个宽衣解带，我矜持不了一点。我感觉我今天的妆还不错，就是没什么眼影。我看看衣服底下的尺寸，我才知道你是不是骗我。你妈叫你娃，你说什么尺寸啊？你说的是这什么啊？我真36H，我真36H。今天没有吧，我看我手机已经可以了，而且播放器也是好的了呀，我看着都是好的呀，怎么了吗？今天真的都没有错，没问题，他们也都没问题啊。 OK， 我们大点干早点散，试试蓝光，拜托给我面子，给我点面子。是，嗯哈哈，嗯呐。怎么那么冷？卡吗？应该不卡吧。这样骗兄弟，今天想吃八千有点难，我们今天就是三千努努力了。为什么这么说？为什么要这么否定我们自己呢？为什么呢？为什么？为什么 ？Tell me why？ Why？ 昨天花钱哥出去找大魔去了。是不是因为我今天开播一个小时吃6.6块的原因？你那个几点来着？哪个几点啊？今天我干到12点，困了先去睡觉，我自己干。哎，歌词呢？上香哦，我今天我昨天他们在扣一的时候，我没扣一，因为我说我不会投屏，说一定要投屏，然后我就问了一嘴，我说我不会投屏，然后他说他教我，然后我们一天是限量的嘛，因为有20个人，然后我的话我晚一点我扣明天的一，我明天扣一。今天先是第一批的人，主要是都是2点开始，好多主播呀、啊，也不算多吧，就找了20个人。那我明天再来吧，你是麦是个狗吧？我不是人，但是你一定是狗。
我明天能打十分钟以后再死，尊严死的有尊严。我真的，我昨天还跑去把铭文升级了，你知道吧？我去把那个那个就是那个蓝色的那个铭文全部用掉了，我把孙尚尚的铭文直接拉满，全给他用了。拥抱更多未来，明天见。哎，上嘴唇被我涂得好厚啊，好 sexy 的上嘴唇啊，你看好厚啊，我长这么大头一次上嘴唇这么厚，好像不太适合。啊，用了你也别想赢，哼。哎，捶捶背好吧，捶捶背，不生气，看看能不能脱衣服了，刚刚太冷了，噔噔噔，只能捶背啊，别的地方捶不了啊。你一直在我的，今天我们要打鲶鱼，鲶鱼他死定了。哎，这是今天怎么就是身上会冒这种一按就消失，但是一松手就起来的红点点啊？昨天只有一颗，今天又有一颗，还有吗？哦，这里怎么也有一颗？一按就没有，一松手就出来了。你看，看到了吗？好神奇啊！这是你看我。用力压过它就会变白，但是我一松手立马就会红，快点吗？没了，就三个。这种是什么蜘蛛痣吗？之前都没有啊。我今天刷到了胃癌的视频了，怎么办呀？我好怕呀！我为什么会刷到这种东西啊？我刷到这种东西是不是在暗示我什么呀？别看了，我亲的。是吗？我第一次刷到这么详细的。当事人，胃癌当事人，可年轻的一个小姐姐了，搞得我也想去试试胃镜了，有那种胶囊胃镜。新婚不要那么我平凡你妈儿。胶囊多少钱呀？胶囊他们说不痛苦，你就是咽下去就好了。还有就是那种插管子，我会吐哎，我肯定会吐，我好浅的，我感觉我胃很浅，我很容易淤，一边做一边万一我吐出来怎么办呀？都上火，可是这个一点都不痛啊。然后按下去就没有，痘痘不会按下去就没吧？也不痒也不痛，就是一按就没。是的，我下次叫我老公轻一点好不好？轻一点，轻一点，轻一点。他妈的，警告你小子，你小子，我跟你说，你来这，跟现实碰一碰，好吧？噔噔噔，孩子不是轻一点的问题了，他一屁股能把人坐死。看查一下 IP 不就知道了，查一下大家的 IP。什么姑姑你们俩不好吧？你们俩。
两个人我觉得有点不好。庄哥，你不会提前到达上海了吧？不是吧，不是吧，这么恐怖吗？IP 改不了吧， IP 能改吗？他们说有一个软件，有一个软件是可以做那个 IP 地址的，就用了那个之后就不是真实的了，就是可以随意改了。呵，给我推一个，我要改到那个去老板不让我说其他的国家的那个名字。是的呀，对对的。谁也别想找我退钱。是我，我去，我不要战争。现在更大了吗？真的吗？摸两下就大了，也就这玩意儿能摸两下就大了。姐妹们播了吗？别的，头，我说是头。这个怎么这么甜，越喝越甜，我是无糖的呀。这个头不是、啊、管理官方，这几个人拖出去打一顿。你们不是什么好人，算了，也不是第一天认识了，一人赏你们十丈红。哦，对不起，声音大了。你想出去还找这么华丽的借口？我想安乐，安乐是什么安乐？安乐。就是打一阵然后嗝屁的那种安乐吗？天堂针，无痛天堂针。那我叫你干点别的事情的时候你怎么不干呢？啊，叫你们夸我两下的时候怎么不干？真会这么听话了。欢迎新进来的哥哥。怎么没夸你？你什么时候？那你夸。哎，我的，等一下，我怎么打不开呀、啊？哦，我以为我又没网了。是的，夸别人的时候就是轻而易举，夸我的时候显得些许的吃力了，略微吃力了一点。欢迎乐木哥。雨后的黄昏，可惜了，没有人欣赏我的嗓音，寥寥几人欣赏我的音色。好好的一个唱歌主播埋没了，可惜可惜，甚是可惜啊。主要你说漂亮，你不比漂亮这个，哈哈哈哈。
你小子。拿捏，把他爷吓了，重新给他卡，把爷给他关上，重新给他安一遍。我在这好像有点多余，打不过去加入啊。看我的头发很毛躁，你知道吧？压根儿没修，我压根儿没去管他。电脑睡了一觉，我看挺好的。他休息了一晚上，这会儿蓝光都能用了。我平时都开 8M 的，今天没有 M。 有一些许的甜了，怎么办？奢侈一点。哎呀，吃饱了饭之后根本就喝不进去啊。奢侈一点，我不喝了。也是让你等待中的麦乐的看我有没有豆子，我的号上。Can you turn that beat up a little bit? 哎呦，我是到底是刷还是转账呀？ There's two instructions. I need you to follow. 哦，没有豆子，没有豆子，那我转账吧。没豆子，我想说如果有豆子我就刷。看了一下，哎，没有，虎牙币都没有。哎，我记得我之前号上不是有虎牙币的吗？啊，多吃点好。一个虎牙一号他吃250，跑去睡啊，然后扣点啊，差不多250吧。我给他转，奢侈一点，我给他转300。看一下，哎，我在哪里看见的？好像。是啊，就问你奢不奢侈。哎呀，我有虎牙币，我有1000的虎牙币，我有1400的虎牙币。算了，我留着不给了他。可是我是不是要1500啊？那里边还要搭100，那算了吧，横竖再搭100。那我也省一点吧，省一点，搞个888吧，搞个889，比全世界多一块。889。We know we've all been through kindergarten, people, so we know what a red light and a green light is. So when I say red light, stop. Red light.
怎么说呢，到时候他还得转给我，也挺麻烦的。欢迎城南哥哥，欢迎城南哥。哎，我给他买礼物吧。庄哥，我才看见庄哥发在群里面的，是你的人妻呀、啊，该死了！不是，我还那么年轻啊，我今天很青春，我今天穿的很青春靓丽，我今天穿的这个粉不溜丢的，粉不溜丢的小少女。欢迎云哥，噔噔噔噔噔。Perfect. I'm just filling it. I'm filling it. 稿子上流量卡。哇，我怎么还有这么多啊？小姨，这个流量卡没过期。还有好多好多啊，用一张。点不完。嗯，两张。欢迎我这只三张。太多了，多的有点冒样了，太奢侈了，就是多到已经无法显示了。要是天天都有这么多就好了。对，我一直在用，我昨天直接用光了，就是把当天能用的全部用完了。今天也是，好了，我今天用的一张、两张、三张、四张、五张，用了五张可差不多了，再用一张吧，六张。哦，本来我用了，说我操作太繁忙了。他们用这个卡都是拿来跳舞、啊、给我来个三三，天降三三，再加三万人气。给我来个男主播。这是不是咖啡啊？没想到吧。今天但是是有那种放了椰汁的，不好喝，嘎嘎甜。
当当当当当，你就这样。受不了你。不行，哎，我今天是不是没有底人气啊？看一眼啊。哦，有底人气，为什么这么低啊？那不应该啊，我用了这么多卡，好像没什么动哈。看看有没有随机哈。我光人气卡就用了快200000的那种了，80000的、70000的，我去都用了875。随机不尴尬吗？不尴尬聊天，跟他打兔兔啊。白天人这个点的话，人还是有点少的。随到我感觉我随到手机端的会尴尬一点，电脑端的其实还好，都是新秀的。没有呀，我买的那个裸色的唇釉，不是，我跟你就是我的颜色不是电你们看到的这种颜色，就是它现在这个虎牙就显示器它有问题，我擦的是粉色的口红，很粉很粉，又粉又嫩又透的那种粉，但是虎牙是 orange 的颜色， orange。 挑视频呢，今天问了我一嘴，然后我回了他，然后他又没有回我了。我吃去渍买的口红，90多块钱。哦，不对，这个100多，这个大的。那个小的90多，这么小一点点，用不了。你看这么粉的颜色，涂上去一点都看不见。随机试试，看看能随到什么样的。我根本就没去随啊，卡
看我的，打个野，好好看啊。Hello，Hello， 你好，哎，收音，很高兴见到你啊。随到你的真爱，你真该死了。走个，暖暖好，欢迎宝子，暖暖家人好，我是苏音，一个扭秧歌的主播，欢迎壮哥。我差点叫北斗了，宝子，你们把名字改。要我死。苏音好，苏音的家人们，下午好。我是来自画室公会的暖暖，是个广东潮汕妹子，然后又喜欢双主播，家人可以向我点下订阅哦，谢谢大家。画室，哎，我好久没有见到画室了。画室主播特别特别少，以前画室还是很厉害的。坚持。我们玩点什么呀？要不要玩突突呀？我应该是最后的倔强了，都行，我都 OK 的。我是苏一一个人去喜欢你们奥兹醉的现在就是蛮厉害，一般般了，奥兹醉还行，主播多，然后就是厉害的主播也多，突突，等一下，他这个我点不了。我卡吗？你们看我卡吗？你可以自己进来，就不要。我再进来，会比较慢。我卡哦，那就好。想找刺激的，可以给舒某人。你真该死啊你！你真该死啊！我邀请你了。上天保佑我，我就是最后的愿望。算了，我的愿望还是白一点，卡就卡吧。不是你们怎么今天都这么听劝呀？以前怎么都不听劝的呀？以前说什么左耳朵进右耳朵出，今天我说什么？行，好，今天吃错药了，各位。谢谢姐姐，谢谢姑姑，阿里嘎多！大家记得扣扣弹幕啊，我们过一下那个人气的任务 ，PK 的任务。因为听话就能得到。哇！亲爱的你呀。扣扣一啊，有小护粮的把弹幕扔扔，我搞不赢了，我要自己扣一了，搞不赢了。哒哒哒哒哒。我用我，好吧。我们的技能还有十多秒，谢谢姑姑，谢谢孩子，谢谢。这个怎么？谢谢很松哥。哎，这种名字不会虎牙不吃刺的吗？偶尔结束了，辛苦啦。结束了吗？但是我好像
我怎么卡了呀？嗯，皮鞋条还有一点时间，还有80秒。我是不是又卡了？是我卡了吗？皮鞋条还有一点时间。我感觉我好像又卡了，又卡了。等一下，真的吗？好像是服务器的问题是吧？哦，那就没事，我们一会儿再看看，因为我一会儿我出去试一下歌，我卡的话就是我的歌会缓冲不了。嗯，这是孩子开的号吧？噔噔，熟吗？你这名字好像不是很熟耶。应该熟吗？不是很想熟啊，怎么办呀？哎，你取这种名字不会被杀吗？你以前是我的黑粉是吗？现在是别人家的黑粉了。好，初音，祝你一路长虹呀，拜拜。好，拜拜，你也是，拜拜。嗯，嗯，真温柔呢，看看人家多温柔。我要听那种随机歌了，只要网络一卡，网络一卡我的歌就没了，我就知道我卡了。真温柔，我也要温柔一点，你们不要激我。我不经典，我一点我就炸。火柴罐罐，煤气罐罐。我给我妈取的外号就叫做煤气罐，我妈个老容易生气了。真的，我妈都在我这里绰号就是煤气罐。当当当。他不知道多开心，开个守护笑哈哈。从某个角度来讲，你也是很喜欢他的啦。这种开守护的这种，给我多来几个。烟花都是要爆炸才能释放魅力，我就没有这种魅力了，我太温柔了，我根本就不会爆炸，我就是一个没有用的花瓶，太温柔不行，哎，我就太温柔了，我怎么会爆炸呢？爆不了一点。那个口红去哪了？噔，像我这种柔情似水，哎，在这，口红在我面前，我还到处在找。这口红是2019年的了，再不用的话，真的那个啥了，真的就坏了。婀娜多姿，柔情似水。娇小可人，例如小乔贝，气死我了！那个人就没打过人一样的，想想就是气，把我打得嗷嗷叫。给他能的还越塔杀我，哎，那把我们赢了还是输了来着？昨天有一把我看牌到的那个人是什么省第一啊，他们居然还输了，我开局就觉得哦这把要输，因为我一看是什么来着，
他们是一个省级冠军三冠王，还有一个是赛点级大赛点级冠军全国大赛。我看到这两个时候我呆了，我心想完蛋了，这俩冠军，结果这俩冠军也不行啊，让我们打得嗷嗷叫啊，让我们打得就是说屁滚尿流啊。感觉这种冠军水分好高啊，没什么营养的。我感觉你们要是天天玩也能搞一个。昨天一把没输，好像是的，我们就玩了三把，我还想玩的。三把结束以后我还想玩。欢迎毛刺边，还想玩不跟我玩了。我本来想再玩一个小时的，没给我机会了。我玩的全是辅助，没什么卵用。我说了呀，我说那再开一把行不行？白白要是给别人扣突突，他走他的呗，他走了我们玩呗，你们他走了你们也走了，啊、对不对？男的学姿势，女的学姿势。如果这把三三我不卡、啊，哥呀，这么温柔可爱的吗？这么少女的哥，如果这把三三我不卡的话，来吧，上猪猪，我不卡，我们今天就都不会卡了。这歌属于云淡风轻类型的歌，你看你都喜欢这种风格。今天我检测网络好不好，就靠这一句了。看子文我就能感觉出来，泡个谢白白现在是领导，深层次的人。哎，你等一下嘛，等我打辅助的时候吗？微信跟我说我迟到了，哎，我倒是播的呢，我播的他人呢，第一把去哪儿了？我以为你说跳舞，我上线了，跳舞上线了。记住你的叉，我的叉是什么？坐牢哦，月底一整个大坐牢的动作。你的叉可还行？让大姐给你检测。对，因为怎么是的，是的，是的，没错。你别看他走的，等不及了。哎呦，肯定不收他。谁？谁已经饥渴难耐，已经开始飞了呀？他跳舞都是跑回游戏区，等不及了，等不及了，一跳舞就全跑，迫不及待了，迫不及待了，迫不及待了。怎么个事儿啊？他们家已经62块钱了呀，有点钱嘛。就是被逼了，他还神游呢，追剧呢，黄彪还不追完，追剧了，这又可气到了。我等会跟你说，哎，你们不开吗？气到了啊，方哥。没有新人，这谁放的歌啊？啊，先准备。哦，这个歌我都注意力都不在歌那里。太绝了，特别不值，你知道吗？这就是正式兔兔，可赶紧的吧。这嘎嘎正式。这就是我今天第一把兔兔，咱们家一起上一下吧。嗯，赢了哇哦，哇丢啊，哇丢，又爆了，真敢死，真敢死！谢谢姑姑，谢谢小姨，大家一起把弹幕扣一扣，我们有虎粮可以扔扔虎粮，没关系，不怕。我们这有也有，我们这也有三个人呢。谢谢姑姑的金星吊帽。谢谢陪伴哥，我们也有金星吊梦，我今天是白的，他们有我也有。吸够玻璃，吸够玻璃，吸够玻璃，冲冲冲冲冲！冲冲冲冲冲！来这边，冲冲冲冲这边！我们的技能差的不多了，就还有几秒。刚刚陈哥也是爆完之后没抽，然后啊！痛死了，痛死了！好白呀！妈呀！他们抽的是什么啊？哦，竹蜻蜓，竹蜻蜓。可是我们昨天抽过竹蜻蜓，不是很白哈，我们的竹蜻蜓黑。哇哦！
我的妈呀，这也太吓人了吧，是不是多少有点恐怖了？没事，老铁多吓人啊，来来来吧，要给我们打漏了，屁股都要拍烂了，小场面小场面，不行咱上个资源票不行吗？小不了一点，这得稍微上点的。欢迎青灯哥，多吓人啊！没事没事，我们那个什么虎粮我们还是有的，弹幕我们还是扣得起的。来，咱们一起动手的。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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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谢陈哥，谢谢陈哥的娃娃机。哇，谢谢陈哥。踏过我的尸体。对面能不能动手？对面。欢迎姑姑。打我的房子，踏过我的尸体。老弱病残。他是我们老弱病残的兵啊，老弱病残。谢谢母后，谢谢谢谢大家大狗粮气，感谢弹幕。是的，你们可以省点技能，你们根本用不到技能。难得不用放技能的一天，心疼自己一会儿。还有一秒钟，啪！我啪的一下闪电术过去。带带我姐，带带我大姐，带带我姐走。欢迎郑上海，欢迎一盏青灯。哇，他那个大兵为什么劈不动呀？谢谢阿波罗的钥匙，给他爆，给他爆爆爆，爆大份的。你那个是什么火球术啊？那个这样子出得来火球术吗？欢迎秘密游客，谢谢阿波罗。谢谢菠萝哥。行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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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陈哥。我就猜到你要，我们有一个宝箱也挺好的，有个小箱子。这皮皮条来吧，看看选手吧，对面113元子，太有原子了，他们太有原则了，对面太有钱了，60万。日常吃点，日常吃点。欢迎七，签到有礼吗？有礼，真的有。彬彬有礼。那没钱又不能搞，一下做什么男主播？哇靠，卡住了。刚刚那一发好像是白的，白的对不对？卡死。2000多出。说的是原话。我吸一元解吃等于我吃。小钱。是他们没动还是我卡了？钱花了。在炮姐姐预告不想播了，我接力还少个人呢。不至于，不至于。演一会儿吧，演10分钟，家人们，钱永刚。终于过低保了。不容易呀、啊！给小可爱的情书，你看我这不也动了吗？给小可爱，就是运气，谢谢陈哥。包一个樱花树，这个钱真是冤枉了，一个月。一个月。一个六。这真是靠运气活着的人，这是一个靠运气活着的男人。你看牛不牛逼？说过就过了，今天任务完成。是。我刚刚看见这个宝宝了。快走！你要继续要宝宝了吗？哎呀！
没事，我打那个电话了。啊，他们来进球。他们来维修。不是对的。哦，我现在关的话只会更卡。我好大。我累了。我试一下，因为一切的话就会更卡。某些人今天说我，因此你别想过低保了，你就是随随便便过个千把块的就好了吧，过个三四级就行了，呵呵，没想到吧。送什么？送情书啊，十抽十个十个的情书才能爆，十个情书10块，我已经换过了呀，已经换过了。真的每次我用那个就这样子，但是我每次都用，每次用都干，每次都用。你们怎么不信我？我真的可以800包8棵树，800包100块钱包棵树，我真的可以包8棵。你当然了，我真的可以啊，不相信我，真的，但不行，只能一个人抽100，一个人抽800就不行。一个人抽800可能就是毛蛋都没有，只能100。干嘛？你是一时不爆8个的话，我报销是吗？你给我抽，不爆的话，我说你报销啊。试试啊。试试就试试。不是吧？我不会真的。嗨，苏老师，咱们就是打一把。等一下，我切个清晰度，我的网还没好，我连麦只能用标清。你还是电脑出问题了？我网出问题了，然后一会儿6点左右的时候会有人过来修。啊，是网的问题啊，网的问题没换背景了。如果出了我纯吃，然后我再给你转100，不出你转我100是吧？全素颜嘛，就是你出了之后我纯吃，然后你还要给我转100。你看你网过里。低了低了，干！你给我抽。干。哎，我修网的人是不是来了？我来了个电话了。喂，哪位？换一个环境，换种心情，啊、换种状态。你是直接到我这里来吗？还是说先去别人那里啊？欢迎吴燕。江会啥子在外边呢？你看拉他，我看他们进不进来。完美，好看吗？这个背景。就是这会儿可能不太方便，这背景就会比较显得有点苍白。你之前是那个居家风。Hello， 过25分钟。跟我干一场紧张刺激的三位山好不好啊？好呀。苏老师，你忙什么呢？拉人了。那你先去隔壁啊。输了什么？他打的。
我说苏老师，问苏老师。哦，我已经说不过，记住我说的。他说他现在没有说你，隔壁也有一家要修。我没有说你，我是说现实里面很多男女朋友谈恋爱的时候，你说人不好看，你拉那谁，就很容易生气呀、啊，就吵架呀、啊，就容易谁呀、啊？这个我没有说你。这个全素颜呢，江慧呀、啊，秋啥都在外边呢。就是我随便拉是吧？看着拽。随便拉这几个人，随便拉随便拉，什么明月啊、可以啊，柳儿啊，先转一百子。好，行，你等一下。那我到底拉谁？我现在拉了邱老师了。随便拉，你想拉谁就拉谁，这几个人里头。欢迎杨晨说了。这没接呀，秋秋。没接就秋也在，你没接就取消。嗯，然后明月、江恩惠、明月、江恩惠啊，我在呢。明月、素颜，走了不陪我了，站住都不行。素颜肯定来，来打一把不？明月，没钱呢，家里面。啊，没钱受罚呗，没钱一会儿罚你，能不能不乐意？完了，我们三个穷神凑一桌了，我拉了全素颜。早点就好了，早点家里面有钱。哎，素颜在干嘛？他为什么也不来呀、啊？不上有你的，我也不知道。铃铛刚才溜达一圈，这些人呢也没问，就都在外边坐着呢。然后你就看着了，完事了之后谁来？算了，他不来啊。对，他不来你就换一个。我有个嘴骗人的鬼。那我换谁？柳儿也在呢。我看大柳啊，我看勺子啊，小曼都在呢。大叔是不是睡着了？大叔，我拉曼进来的，我也没说你，真的是，我是说我好朋友。Hello， 行，整完一把咱们下播，在下播之前整完一把，我们去收网。老马，你是不是？我替你做了这200个俯卧撑。我记得上次好像你差一点是百元榜，你要不要帮我补个百元榜呀？套娃信号的，我不知道啊。这个星期快到了，哎呀，懒得去问这些东西，这些东西套玩的开心就好，不要，我不想。因为我觉得是我自己大哥，我就愿意去看这些东西。但是现在的话，我不会去看这些东西。欢迎三阶、啊，对啊，无所谓了。带个毛线站住！欢迎十个人开会的人。上次你也是这么说，我记得没错，上次你也是这么说。谁举报我了？官方怎么进来了？布林什么时候？是谁？等能不能在我下播之前？是不是有人举报我了？哎，你吃饱、啊？又没有，得把这吃吐。看到你续费呀、啊？你哈哈哈！必须吃吐。来，动手，动手，动手！群众坏人，坏人坏那个叫什么？龙骑。坏人头头。没有哥哥有虎粮吗？六六虎粮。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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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现在确实没有以前有那个什么。冲冲冲冲冲！咖啡冲不冲？啊，冲冲冲冲冲！嘎嘎配合。咱们那兵为什么是静止的？这是炸弹啊！在哪儿整的？这啥玩意儿啊？他们啥也没有，还说我们厉害。咱们能不能动动手呢？噔噔噔噔！欢迎小戴姐姐，这应该是女神号。谢谢佛爷，谢玄哥，谢谢老马。有技能了，我们直接吸到他们的脸上。如果我今天收入不可以，我会心情不好。我今天心情不是心情不好，可能就是还有靓仔哥，有一种什么心情？对，有压力，有压力。但是真的是灯灭了之后，是有一点失落感，是失落感。谢谢大叔，拜拜拜拜。突突突突突！哎呀，他们好多兵啊！快上我的红兵，我的红兵！大家有火粮记得把火粮点一点哦。谢谢姑姑的大火粮。哎，为什么我们的火粮没有兵啊？为什么会这样子？
有冰啦，没有冰啦，怎么事呀？这是你们出兵啊，这不一百个人挤啊，出兵啊。喂，在不在呢？欢迎博浪咖啡，欢迎三金，救命啊，我什么心啊，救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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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我们这叫垂死挣扎。我一身正气。欢迎冬天，我不服。怎么不鸟我？我说我不服，怎么不鸟我？哎，哼，看不起我，哼。我差一百多块钱就可以下班了，家人们。哇，他们都过了任务了耶。他们也没冰了，谢谢三三，谢谢三三的粉丝牌，今天的第一个粉丝牌，谢谢三三，今日份，今日份粉丝牌带来的爱，欢迎小象，救命啊，能不能让我站起来？他原本你原本的牌子是灰色的是吗？谢谢我小姨。嗯，好多兵，好多兵，欢迎曼曼哥。我都不用想，每天。哎呀，这把怎么都没有兵了，怎么？你们这把完蛋了。别电了，别电了。谢谢三三哥。谢谢预言师。哎，一个荧光棒有牌子吗？谢谢三三哥的情书，不亏不赚，刚好。再报一个，再报一个一百的就好了，哈哈。可以，前面又报了一个一百的，开心死我了。完了，你们完了，你们完了！感谢大黑耗子黑黑黑送来的虎粮，还有没有虎粮了，姐夫？哎呀嘿！哎呦！黑黑再给我点虎粮，嘿！谢谢小肥棍。噔噔。沧海呢？快快快把手掏出来！欢迎深干哥。
们终于没兵了哦，总算是没了。这把应该是，你说不玩就不玩，应该是赢了，这个不服，漂亮。聊一天，啊，赢了赢了赢了，赢了一把了，真的有人聊，不错不错。头发好今天有点炸，辛苦了辛苦了。我觉得吧，咱们就打不辛苦。大哥没有大哥在，耗子可以争王啊，没毛病。你就是耗子王，你就是耗子王，知道吧？称呼老鼠、啊，你就是王。聊一天，聊天挺开心的，真的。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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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我们要追上他们了，要霸了一下，给他们一个大拳击了。菜菜，菜菜，你回去了吗？欢迎过客。菜菜前面说他在外面。嗯，回来了，嗯，快一个星期了，16号回来的。我操！感谢大叔，哟，你还在呀？前任女友吗？我刚刚以为你那个啥了呢。哎，就是直接送的吗？90，没事，190。那你这个悠然的话，也是他的名字喽。算了，不留头发在前面了。念旧了嘛？哥好久没玩了。官方是不是？我老看掉消息，老看掉那些弹幕啊、抽奖什么的。也不知道官方的号里面有没有豆子。欢迎楼书生，欢迎猫不理，欢迎猫哥。噔噔噔噔噔噔，只想扒开看一下。他就叫我还以为在我这儿抽了。对哟。欢迎春儿。好聚好散。没送啊？为什么没送呢？给我留的吗？欢迎波波。不想送，那你跟你前女友，你就承认你是给我留着呗。我们直播间现在运团，没有，根本就没有哦。就当你是给我留的、啊。他们就是用他们的那个冷漠对待我，怀疑到极致了。你来拜肉叔叔算一下哪八个？你这名字取了多久了？应该你跟我们一人，你真该哦！对，刚刚你说的那个哈，
你送给运团一人转一百，然后让你们抽是吗？那怎么感觉好像是自己在抽呢？承认小名叫然然，但是我真觉得真的是我的错觉吗？是我盲目自信觉得自己盲目自信觉得自己会爆吗？这见鬼了。他说我滚刀，他说他怕我滚刀，他对我没有信任的。你别说八个号了，里面结束之前能不能破百呀？能不能破个百？咱们能破个百吗？我跟我妹妹的名字有八百铁骑，你给我行，我张嘴。欢迎给我抽八十铁骑就行。欢迎我弟叔，欢迎弟叔，欢迎有钱无处花，欢迎我的好哥哥，熟悉我的直播间，欢迎我的好哥哥。哎呦，感谢我弟叔送来的一千个樱花，谢谢我弟叔，谢谢我弟叔。欢迎微信，你姓啥？八十铁骑真好。真该死啊！你搁这，差四十，对，还差四十块钱，地主还差三。天哪，官都已经这么多了，过这么高的低保了。三十六了，高。你们看见他低保了吗？乖乖。谢谢我地主，比心。谢谢三三。小明，你猜我小名叫什么？谢谢地主，非常完美 ，perfect， 完美。的原因，再看看我自己。如果世界哈，越能相爱，你做梦。今日份的开心是你给的，弟叔。今日份的开心，今日份的我的开心是谁给的呢？这看不见。怎么可能叫铁锤呀？你在想什么呢？你是不是想点好听的名字呀？哥，你真好，太气愤了，又把我给拉黑了。就喜欢跟你这样的大哥交朋友，就是一口唾沫一个钉，从来不画大饼。哥，真的，就喜欢跟你这样的大哥交朋友，就喜欢服务你这样的大哥。我太无辜了。欢迎白白。就像之前的好哥哥说，挂。谁的人气？哇，你真敢死。从前的时候，我给你开军王。我给你开公爵。我又没有说你，真的是。我来帮你，哥，到什么最后都没来。我又没有说你，你好烦呀。都没来。对不用着急，今天可以开开心心的下班了。哥还是你好啊，只要是你答应的，你从来就没有不做的，真的。给点提示嘛，就在我的名字里面呢，这个猜不到吗？哎呦，我对面破了啊，破百了。我猜的名字里面破百了，有惩罚是不是、啊？嗯，那再把皮皮条输了，做一百吨起得走。谁破的百呀、啊？你好像要死哎，做一百个吨起，我们一人三十个对吗？行，一人这么多，一人哭哭给你调整好了摄像头。不是啊，我是想说你真是真能给自己挖坑啊。明月走一步给自己挖一个坑，走一步挖一个。咱说还是明月会算，因为已经把你们三个的数量都已经算好了。哎呀，别拿我当人好吧。一样，一百。就是我这个明月啊，我就叫明月啊。啊、明月是老师，已经分配好了。你们要是想多蹲一下，把我的蹲了也行。我不太想蹲。你想蹲的话，你全蹲了吧。欢迎浴火啊，确实确实。所以我分配给你们了。
真是不问一下我们的意见哈。谢姑父呀，你已经调整摄像头，我看你都想起来，真的。明月是没有断开连接键吗？明月，你就不能回人家一句没有破千是不能惩罚的吗？不是呀，他不是说不破一百就可以惩罚吗？他说啥就是啥呀？他说啥就是啥呀？哎呀，你哎呀，你看看你俩啊，这是什么？我不懂规矩啊，满天的规矩我不懂啊。你俩怎么就是这么异口同声呢？这么异口同声？主要是都是这么想的。那迷关你说了不算，那你们那边必须要破千。我不懂规矩，我是新来的。对，欢迎碰瓷哥，说得好。我怎么能忍心罚你们呢？就哪怕我们就是破千了，对不对？所以我们有没有破千的？让他们一百个蹲起，是不是这样？我真说是吧？操，你看我做不做就完了。你破吧。你泼吧，采光，不叫月月。哇，谢谢我小姨为我送了三个虎牙一号呢，谢谢你，送的很好，下次不要送这种了啊，听话。我直接就跑。就是已经扔了，你怎么不扔个宝图呢？反正都扔了表情。猪头肉，知道吗？欢迎晴晴啊！还有糖姐，那边还有这种说法。还有的守护糖，吃猪头肉。对呀，二月初二的吃猪头肉啊。就没有上次了。哦。对，龙抬头吃猪头肉，已经是极限了。今天晚上记得要吃猪头肉啊！好漂亮哦。今天又是被你夸的一天呢，球球下班了吗？球球，哇，好多虎牙一号呀！这算吗？这算吗？啥玩意儿？什么？拼上加三百，你们输了，你们做一百个蹲起吧。你们输了，已经破千了。做吧，一百个蹲起，做吧。哎，啥意思？是眼神不好啊，还是咋的呀？是眼神不好，咱找找他那个片眼镜叮当，配配算算啊，哪个脑瓜？嗯，高度近视哦，哪个放大镜看一下？谁脑瓜上了？看不看这个胜利？看不看着？啊？嗯，是是是。还有人要上班。工作都全部都叫上班呀，你们非得给自己安排事儿啊，工作简称上班。走了亲爱的朋友，别烦了别烦了啊，嗯，不烦了不烦了，咱们就是今天就播到这里好不好？今天是一个好日子，二月初二是个节日，咱们就带着开心带着快乐，咱们就是缓缓离开呢好不好？姐姐们希望你们今天吃饱饱开开心心，拜拜。灰灰我也下班了，我也下班了，拜拜拜拜。二月初龙抬头，沧海今天说二月初的时候我惊呆了，老铁，这不都已经21号了吗？亲亲，哦，播了吗？啊，龙力这种我真的我一点都不会算的呀，他不播了还是怎么说啊？他以后都不播了？哦。我以为退网了，不懂农历阳历，我只会看日历，日历是几号？风从哪里来？咖啡的梦里，梦吗？你当什么？哈，一会儿那个整网络的人别把我修的修修着修着我睡着了。他还在隔壁呢，修好了再过来。切歌，给我来首 DJ 活跃一下我的气氛。对，他说隔壁也要弄，他就先去隔壁了。他的隔壁应该是隔壁的小区。他的隔壁应该是隔壁小区。
不是我们这个小区的。家里又不是只有我一个人。我就混蛋多一天，怎么了吗？今天坚持啊，要下班了。On fait le tour du monde, machallah. T'es pas comme les autres, machallah. Tu penses à moi, c'est très bien. J'étais dans la porte. 撑住了。On fait le tour du monde. 和平脉动，脉动回来。今天星期二，你再坚持一二三四五天，再坚持五天你就哦，不用坚持五天好像。再坚持三天。再坚持三天就是假期了，干嘛呀，菜菜？菜菜给我转了一块钱，几个意思啊？明天就休息，撑不住了是吧？哎呦喂！谢谢菜菜的粉丝牌，哼，你们看看，我每天这直播我就是进货，直播我就是苦苦收转账。马三的，谢谢菜菜的粉丝牌。最近脸，我本来就是轮休，不是哦。刚好你明天休息，你这两天刚好受伤了。幸好你伤的不是手还能打字，你伤的是手完蛋了，游戏也玩不了了。啊，看看睡衣啊，菜菜，原来你是要看睡衣啊，你一块钱要看睡衣啊。一块钱看我睡衣，小 Peach。谢谢三三，给我三三报个樱花树。等一下，我找一下那个。没有，我今天做的那个惩罚视频。哎，穿看看，想得美啊！想。小姨那个给你发的视频呢？你们真是，我给你们个链接，你们去买两套吧，真的去买两套吧，看得出来你们对睡衣充满了憧憬，自己买两套对着镜子照一照。不是用脚都能玩，你在骂我。我玩脚的时候我忙死了，我使劲点。今天有事要干嘛去？问问庄哥还是不是再放一个樱花树。你说白话会很白的，按理说三阳哥应该很白的呀。星号一般会有加持，就是抽奖什么的，我个人感觉是加持的。要给可爱兔打兔兔，笑死了。可爱兔打兔兔可爱型，他倒也不至于吧。要打证明光明正大的，就说哎，我要去打兔兔。不是白号都白，但是大部分白号还是挺白的吧。我
我就要去打图图打呗，反正我这回没拿，那就是有的白号命好。什么意思啊，说他命不好。三三哥你不要放弃啊，十抽情书乘以十，一百块必须报一千。我是樱花叔的代销商，樱花叔就种在我们家小区，我门一开全是樱花，放心的抽。欢迎庄哥，庄哥你还要试不啊？对的，我想试试，我总觉得我能出，不知道是不是错觉。欢迎队长，我觉得我可以。我是谁啊？我可是孙呀，我命里就有阴这个字啊。鲲鹏无缘，樱花树还不行吗？队长最近谈恋爱可幸福了，庄庄给他买个教训。我砍树嘎嘎赚，陈宝把我亏得嗷嗷哭啊！你都不知道昨天，我昨天都哭了。十十十，不要点一百啊！一百我都以后再说。今天要十 ，for try。I know you're gonna feel it when the mood is fine. I know you're gonna love it when I'm deep inside. Just for 给我，给我戳，给我戳！樱花树告白气球，抽完啦啊，这就完啦！漂亮，漂亮。我一百的起数就不出猛料了，什么一百？你这说什么一百？打什么钱啊？什么钱？什么打？打什么？你要打谁？这个钱真可怜，要被你打。哎，我开这开个小图吧。我还是有点大了。主播不，烦死了！啊，你就是一周四棵树的命，哇，那我命有点太好了吧？命有点太好了，队长玩吗？普侠哥抽了十个情绪，抽一百。没有一半，我这一周才爆了一颗。哦，昨天也爆了，这还真是哈，昨天也爆了。放心吧，蹭一蹭我必须爆一颗鲲鹏出来，就是一发入魂，真的，我都已经想到是谁爆了，肯定是姑姑一发入魂，想都不用想。我的那个什么，我的身体已经告诉我了。孙英的嘴开过光，我的运气告诉我，我这周就是说要狠狠的爆。Stay with me。多少？我直接一百块钱变一千，队长，那我等着砍第五棵树。一百直接报一万，我是谁呀？我是虎牙的神算子。肯定能爆的，我跟你讲，你都不需要多点两下，可能一百都点不完。
我跟你说，你可能点到第三十下、第四十下。哇，你最好是真的爆啊，官方，你不要辜负我一腔热血啊！十下的点石，对的，是的，是的。不想哥又截图了，188警告，不要直接送一百的，十下，十个十个的点，换个好的队长，十个十个的点，千万不要冲动，千万不要点那个倒霉催的一百。昨天我跟你说气死我了，那个抽奖，气得我在直播间哇哇叫。欢迎侏儒响尾蛇鼠潮智潮什么潮什么。来了，这是队长的。嘘，队长小号。树，这个树，你给我自觉一点好吧，树，别说给我三分薄命。这是他，应该他说换小号了。精卫填海，昨天已经有精卫填过海了。我们今天就负责捞鱼。音乐响，樱花蓝，就是你就是啪啪啪的点十下，啪啪啪的。今天我你也是精卫，官方什么意思啊？谢谢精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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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精卫填海，谢谢谢谢谢谢。要就是要快，你太慢了，要这样，不能他要这样。我就给你跪着吧。去给大哥跪一个吧，真是。吐了，谢谢我两位精卫500块钱出四个说啊、哦、我知道为什么了，你爆过东西了，一般爆过东西就还蛮难爆的了，原来事情出在这里，出在他爆，不得劝说白白啊。拜拜，拜拜，我感觉有点不好办呐。这是要放的歌吗？这是什么歌啊？这个字我都不认识。表弟是一百吗？我觉得你们肯定有人会出的。我今天的寄托我不认识，这两个字我都不认识。你表哥，哼，你表哥说了让你整一百的，你问问你表哥。白白，你上了星期是第一吗？弹幕换 DC。 没，那不能这么说的，我是心甘情愿的发的了，心甘情愿发红包的。装哥是什么呢？张杰的 DJ 好好听啊。那边弹幕第一是你吗？你不是说肯定是你吗？不是吧，不会有意外吧。你确定吗？可是现在已经过了呀，已经过了一个星期了，这就是星期二了。这不是已经过了上个星期吗？
不是已经过了吗？啊？我去查一下弹幕，我看看弹幕是不是你是第一，我觉得不可能耶。我去看一眼啊，叫什么？就我帮你求一眼啊，好吧。安悦的话，那安悦的这个奖励是不是太少了呀？我们之前的弹幕奖励是一个星期一个星期的耶。弹幕哪有你呀、啊？我的妈呀，你都不知道在哪儿了呀！老铁啊，这就是暗月的本月弹幕，本月弹幕你在第三，第二名是磊，甜心家的大哥，甜心家的大哥是第二。不是一个月也行吧，有也不错，咱们家现在都已经取消掉了，我跟你讲没戏的啊。不是那个弹幕奖励是大哥给的吗？大哥给的呀，我们家都不用看小艺，除了小艺还有谁啊？去掉沧海就是小艺了吧。大哥啊，哦，今晚表扬一波。难道哦，你说晚上有事就是因为这个？算了吧，你与其在那里挣钱，不如我们恢复我们的弹幕奖励吧，一个星期的那种。我搜一下，等一下，我搜一下我自己。我记得那个时候我们是每个星期看一次，奖励第一是一百几十，然后还有几十来着。苏英本月弹幕。给你们看看我们家的，这是本月的弹幕，月弹幕。小一现在是排第二，18568条，纯变态，他真能抠。嗯，白白是12054，海子是最近打突突的话，他都是用就是这个公爵号扣。然后哎，吴昕哥每次虽然说也没跟他聊过天，但是每次扣突突他都在，扣突突他也跟着一起扣。咱说真离谱啊，一天1000多条吧，我帮你看一下好吧。一天平均是1000多条，有时候累的是900条，正常都是1000打底的。我跟你讲，他弹幕很变态，1000打底。你，我跟你讲，2月18号我要批评你一下，才600多条，退步了啊。17号2000多条，第二天瞬间就是烟了，600条，烟了，直接一整个大烟特烟了。头一天抠的抠伤了，抠伤了。欢迎我花钱弟弟，是的，突突长弹幕很快的。哦，你好，给你看一下，这个月的话，等一下。你的话，姑姑本月扣了2163条，庄哥2833条，你们两个就隔了一名之差。庄哥2833，姑姑2163，还不错呀，加油哦！你们就是下一个月的万元弹幕，我能把5个。暗冷却，我自己给自己扣的时候就会暗冷却，急得我在下面急得要死。花千哥在干嘛呢？帮我看看少爷那边，你等一下，少爷那边的话，少爷那边我要去搜鲶鱼了，换一下鲶鱼。
秃秃的。哎，我怎么搜不到他？哦，可以了。直接看你看不了的，直接看你是不可以看月的，只能看天，看天太麻烦了，要，而且只能看七天。你在哪儿呢？搁哪儿啊？搁哪儿啊？在鲶鱼那里排第十三，1604条。他也不行，他吸引力也没我大呀，那还得是我。满意了，可惜了，哎呀，我不行，我修网的来了。喂。陈南排在第，哇，你排在第二啊，你扣了5608条。我没有下班，不下班，不是下班，我去修一下网络，然后我就回来，我可能要一下吧，可能很快，到时候反正大家会看到那个快播提醒，我去修网络去了，走了，我去让别人修 WiFi 来了，中场休息，嗯，中场休息，中场休息，中场休息，你休你的，我下班了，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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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